阮江红、岳飞、怒发冲冠、兵难除，萧萧雾歇，呆望眼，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，三十功名尽乌土，八千里路云何越。目中寒，别了少年途，空悲切。晴空替，犹未雪，心自恨，何时灭？驾中孤，踏破河南山阙，壮士饥餐，何路绿？少胆却饮，匈奴血，大疆土，修十九山河，雕天阙。意译：我起一个头毛煞藏起来，将毛啊吐白去，独自爬上悬的所在，我栏杆看远远的所在，大国级的风雨拄停歇。抬头看高高的天顶，挡不住对着天吐大气，一片报国的心充满心怀。三十多年来，虽南征北战，已建立了一挂功名，不过那土粉米不足道。南北转战八千里，经过偌多风云人生，大伯仔就是要抓紧时间为国建功立业，唔通白白消磨，浪费青春。但年老的时阵，则来咧怨叹悲伤。情况一年收购的机体大陆，到达腰骨未碎去，国家新主的愤怒，第时才会泯灭。我要驾着战车往河南山进攻，要将河南山打做平地，我满怀壮志，拍阵腰路，就要吃敌人的肉，要伫攻巢化险的时阵来啉敌人的血。等候我重新修复旧日的山河，我才带着捷报，向国家报告胜利的消息。这首诗的顶片表现岳飞急于立功报国的宏愿。A 片表现了岳飞对反我河山的决心和信心，全书充满着爱国献身的激情。